欢迎大家来到我们天赐金曲冲刺阶段的最后一轮的冲刺了。本期的2位队长，恭喜胡彦斌、希林娜一高。这也是我们冲刺阶段最后一轮的队长。最后一期又轮到我，好像从第一期队长，然后又轮回来，对吧？它是一个有始有终的巧合。这一季非常的开心，是遇到了很多我自己很喜欢的音乐人，留下了一首一首经典的作品。那这些作品对于我们来讲是最好的回馈。哎呀，有生之年还能拿到这个最后一次队长，让我捞到了。闪闪发光。我没有当过队长，我是第一次，把握住了这一季的最后一个队长席位，很珍贵，让大家一起齐心协力的一把。本期新加入的音乐合伙人，让我们欢迎朱星杰。特别开心，就是再一次受到天赐还有这个胡老师的邀请。然后看到很多歌手或者前辈在上面表演的时候，其实我也觉得非常的惊讶，因为他们在挑战自己很多好像不是特别擅长的事情，或者说很跳脱的风格。那我也希望我自己能够在天赐的舞台上面，然后继续玩一下。来，有请星姐、甄姐入座。让我们欢迎何洁、赵磊。好开心啊！希望瘦身成功的第一次亮相是放在天赐的舞台，然后这次氛围感觉也变了，让大家不会那么赤裸裸的去竞争，而是通过一种好玩的方式去把竞争变得有趣起来。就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最有意思的一个改变。就很想抽自己大嘴巴来晚了，不然这一次的队长肯定没有他们的戏。四川辣妹子，了不得！接下来我们要欢迎张子宁、白安。大家好，我是白安。我也无所谓，那些你说过的话，那些曾经的誓言。对我来说，来到天赐的声音，因为可以跟其他的歌手合作，互相激发，然后互相了解，然后互相去探讨，我觉得很兴奋，很开心看到你们，很开心你来，欢迎欢迎欢迎白小白、陈冰。是一场游戏。我希望花开是你，叶落是你，白首不相离。我不爱你，谁爱你？我还挺开心的，因为去年就来过天赐的声音，可能我没有跟前面，所以我现在没有感觉到紧张。我现在满脑子都是我们2个的和声，希望我能够帮白小白拿到这次的好的成绩。张碧晨、王鹤野、汪苏泷、吉克隽逸、盖、戴佩妮。哎呦，已经有组合感了啊！哇，这个 pose 可以。那接下来呢，就有请2位队长开始选择音乐合伙人，加入到自己的战队了。想先选的是吉克隽逸和汪苏泷。啊，贴！我抢人！啊！我也想选他们。首先我要说，我选吉克姐绝对不是因为她的性格好，一定是因为她的唱功实力特别的强。说到你心坎上，其实我最喜欢还是漂亮。没说到心坎上。这个反转。真的发言太早，经验不足啊！我喜欢菊克，就是因为她够漂亮，够漂亮。我觉得 Momoko 就是闪闪发光、最美丽的一颗珍珠。走了，冲了，兄弟，冲了！决定了。20，拜。
拜拜。好，我选盖，因为我觉得盖在的地方就是盖世英雄啊。哦哟，这个分儿好大呀！我想选碧泉姐贺野。我们选那个白小白吧。我想选子琳和白安琪。那接下来最后的冲刺阶段，一会儿见。天赐健康瑰宝滋养音乐先生，欢迎收看浙江卫视大型励志音乐节目《天赐的声音》第4季。本节目由东阳光鲜虫草独家冠名播出。此刻，先有请各位品尝你们面前的东阳光鲜虫草，为你接下来的舞台的积蓄能量，助力加油。有请队长胡彦斌、希林娜一高，带着各自的音乐合伙人来到舞台。我们的队名是东阳光队。进入抽签时刻。在我们这个东阳光鲜虫草的抽签盒里面呢，有一个阿拉伯数字1，还有一个是2。抽到1的率先出战。哪一个呢？你先抽。这样不知道了，好不好？左手是吧？好 ，OK， 请揭晓。2，可以。To be number one。你们的第一组音乐合伙人就是汪苏泷和吉克隽逸。我们的口号是：爸爸妈妈嘻嘻哈哈，天赐的礼物带回家。因为咱俩上次的 Letting Go 也是大众的反响也是不错，那么这一次我们俩再次说是一个强的一个出击。 No， 不要这样子说，这次一定超越 Letting Go。其实有一首歌很好听，叫做《雨爱》。陈琳姐，这种风格它不是这种风格，只是说我现在演绎成这样。真希望雨能下不停，雨爱的秘密。这次选择了一个大家比较喜欢的歌，把大家都非常有印象，然后并且大家都非常喜欢那首歌，改出自己的特色，改出自己的风格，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唱不掉了。就像是你多远的表情，像雨的雨。对不起啊，我们再来一次。他就是每一次呢，都会设计非常复杂的和声的，一会儿上去一会儿下来，每一段都不一样。希望我跟吉克隽逸再次合作的时候，可以出一些新的东西，所以希望这首歌能够给大家一些惊喜。下了舞台，大家仍然可以反复的循环的一首歌。窗外的天气，就像是你多变的表情。下雨了，雨陪我哭泣，看不清，我也不想看清。离开你，我安静的抽离。无人知晓的剧情，我的泪留在心里，学会放弃。听雨的声音，一滴滴清晰，你的呼吸像雨滴渗入我的爱里，真希望雨能下不停，让想念继续，让爱变透明。我爱上给我勇气的人，你了。
剧情，我的泪留在心里，学会放弃。听你的声音一点点清晰，你的呼吸像雨滴渗入我的爱里，真希望雨能下不停，让想念继续，让爱变透明。我爱上给我勇气的人，周围的雨滴一滴滴累积，无力的失去像储存爱你的记忆，真希望雨能下不停。与爱的秘密难以直言去，我相信我将会看到彩虹的美丽。听雨的声音一滴滴清晰，你的呼吸像雨滴渗入我的爱里，真希望雨能下不停，让想念继续，让爱变透明。我爱上给我勇气的人，你了，周围的雨滴一滴滴累积，无力的失去像储存爱你的记忆，真希望雨能下不停。与爱的秘密难以直言去，我相信我将会看到彩虹的美丽。好听，好听，我好想给他拍下来啊！婚纱照啊，这是在一起，在一起。结婚，结婚，结婚。上一次合作是龙龙和吉克的《Letting Go》，大家都有听吗？那期节目播出以后，我们看了一下到目前为止的一个数据哈，那条视频它的播放量达到2亿，点赞量500万，我们把掌声送给二位。上一次 Letting Go 就是龙龙来制作的这首歌，然后这次于爱也是。我觉得龙龙他在每一首歌的新的一个创作上面，会比原曲儿至少让我更有感觉。我是一个对雨天很有情节的人，我自己也觉得雨能够把很多的情绪放大，所以这首歌我选了一个非常高的 key， 也是希望把这种情绪衬托出来。然后这首歌可能跟 Letting Go 比较不一样的是，这首歌的情绪会更极致一点，希望跟 Letting Go 有完全不同的感觉吧。他们两个的声音真的很大。刚刚一个是吉克高音的那个颤音贼好听，龙龙的那个高音吓到我了。我跟何野说，我唱好好，怎么这么好？特别稳，特别扎实，就觉得优秀的人还都一直在继续的进步，已经都是很成功的歌手，但是你还是能看到，在这个舞台上大家还在变得更厉害，所以我会觉得挺感慨的。谢谢毕晨。这首歌听得很过瘾啊！龙龙在编曲上设计层层推进，有一种爱情里的史密斯夫妇的感觉，相爱相杀，绝不放过。我很喜欢这种刻骨铭心的爱情的感觉。叶胡老师，我是听的过程当中有点穿越，我刚刚在听他们唱的过程当中，就闪回了很多之前的舞台。他们唱到快进副歌之前，我俩突然 Letting Go， 然后过一会儿到第二个副歌要进去之前，我们俩就让这大雨全都落下。会有很多之前舞台上面的画面一步一步回来，一下子有点感慨。我们评论的时候说，哦，两个人声音好搭呀，两个人声音好搭，但是你们俩的声音的频段和感情的投入是真的200%的好搭呀。两个人这次在合音上下了极大的功夫，把全部的感情用到了这首歌里，我们是能感受到的。多合作吧，你们多为大家唱点好听的歌。
王制作人，咱们多合作吧。又爱他了啊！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我们的汪苏泷和吉克隽逸。棒！胡彦斌队长，你们队接下来派出的第一组是？第一队太强了，我们一定要再派一个最强的出来。我们这一组要派出的是盖和戴佩妮。让我们掌声有请盖、戴佩妮。虽然他是个 rapper， 但谁说 rapper 就不能把情歌唱好？所以我们这次选了一首大情歌，而且是我们的好前辈、好哥哥张信哲老师的歌。我用情付诸流水，爱比不爱可悲，听山盟海誓，曾经说的字字都珍贵。这首歌对于我们80后来讲的话，可能是最经典的一批情歌的其中一首。它所展现出的那种巨大的情感张力，也都是非常动人的。跟我以往的歌比的话，它是比较偏柔的，没有那么大的力量感，所以我很难拿捏。我试着亲下来看，亲一下是什么？我用情付诸流水，爱比不爱可悲，停在眼眶里。我真的衷心的希望，他们不会觉得我们2个人在江湖唱情歌，因为我平常就是有侠女的称号。希望今天我可以诠释这个温柔的女人，诠释的柔情似水。东阳光鲜虫草好虫草，鲜的是。本节目由东阳光鲜虫草独家冠名播出。天赐的声音由茶萃欢乐观、雀巢茶萃低糖榛果汁茶特别赞助。本节目由老板喜消一体机赞助，除病毒率99.9999%的洗碗机。本栏目由赛麟药业赞助播出，咽痛、咽干、咽灼热，快用赛麟蓝芩颗粒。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爱奇艺、百视 TV、Z 世界、优酷、腾讯视频，观看更多精彩。欢迎登录 Z 世界天赐音乐部落 K 歌房，嗨唱节目最新歌曲。亲爱的，多想让你再一次看见我哭红的眼，可是啊，我却选在那一年夏天，亲口对你说，亲爱的，再见。不怨不悔，能有相同的感情给谁？对与不对，用时间体会。谁不是这样以为，骗自己忘了无所谓，却事与愿违，往事轻扣我心扉。花开的美，美不过你笑容的妩媚。午夜梦回，踏进无憔悴，怎能不这样以为？没有你尝遍痛苦滋味，是我太沉醉，让思念步步相随。我用情付诸流水，爱比不爱可悲，听山盟海誓曾经说的字字都珍贵，像你温柔的双臂。
生梦，还是曾经说的字字都珍贵。不见男人的眼泪停在眼眶里，那样苦苦徘徊。花开的美，美不过你笑容的妩媚。午夜梦回，怕景物憔悴，怎能不这样以为？没有你尝遍痛苦滋味，是我太沉醉，让思念步步相随。我用心付出流水，爱比不爱可悲，天上梦还是曾经说的字字都珍贵。像你温热的双臂，会甜蜜的圈住谁？我用心付出流水，爱比不爱可悲，天上梦还是曾经说的字字都珍贵。不见男人的眼泪停在眼眶里，那样苦苦徘徊。我用心付出流水，爱比不爱可悲，听山盟还是曾经说的字字都珍贵。像你温热的双臂，会甜蜜的圈住谁？我用心付出流水，爱比不爱可悲，天上梦还是曾经说的字字都珍贵。不见男人的眼泪停在眼眶里，那样苦苦徘徊。用情这首歌非常非常的经典，包括开场的部分依然保留了留声机的那种形式，但是那个歌声传出来好像是佩妮你的声音吧？是我自己的另一首创作叫《亲爱的再见》，因为在编这个歌的时候，我们想要沿用原编曲的一个想法，所以前面的那个歌我稍微改了一个第一人称，就是我离开了他，但我其实也希望他可以看到我眼眶泛红的那个状态，来去呼应后面整个这位用情至深的男人他的忍住不哭的眼泪，这样子。忍住了吗？这忍住了。但我觉得对我而言最难的是，你也知道，我的个性是侠女的那个个性，因为我彩排完之后，我的经纪团队跟我说，你们两个很像两个人在江湖刀剑，很凶。然后我就说好啊好，我要收，所以我收了很多，希望就可以就是让大家就是感受到我还是有一点女人味啦。当然。Penny 姐的那个声音，她其实我能听出你的收，但是我不认为是刻意的收，我觉得它是跟随音乐里面比较自然的一个情感线在里面，能看出两个人的这个角色区别是非常明显的。对于盖来讲，现场的那个惊艳的程度啊，是一点都没有觉得低的感觉，所以整个过程我们俩就像唱卡拉 OK 一样，我们俩在跟着唱，一直因为这歌太好听，太经典了。选这首歌，我觉得真的需要一定的勇气，因为这歌真的传唱度太高了，然后完成的很好。而且我刚刚跟他讲，我第一次听盖唱歌，我就唱得好好。谢谢姐，谢谢姐。用感情的那种状态，非常的坦诚和真诚，去演唱这首歌。一会儿你也要夸我好。好的，姐，收到。
非常喜欢今天这首作品，戴佩妮把它完完全全唱成了属于自己的情歌表达方式，而盖你也一如既往地展现出了你从来没有局限在说唱音乐人这个身份上的更多的演唱的能力。虽然说这样一首作品可能对我们很多人来说真的就是特别耳熟能详了，但是对很多更年轻人来说，他会把它当做一首新歌来听。那么我觉得，如果他们认识这首新歌的途径是通过今天盖、周岩跟戴佩妮合作这个版本的话，我觉得他们又能发现很多新的意思，可以带来很多的新意。我觉得这也是我们在天赐的舞台上去改编经典的意义吧。接下来要邀请汪苏泷和我们的吉克隽逸来到舞台。有请建团老师现场合影。经声音鉴赏团一致合议，本轮的待定金曲为。东阳光鲜虫草，好虫草先着吃。本节目由东阳光鲜虫草独家冠名播出。天赐的声音由茶萃欢乐观、雀巢茶萃低糖榛果汁茶特别赞助。本节目由老板喜消一体机赞助，除病毒率99.9999%的洗碗机。本栏目由赛麟药业赞助播出。咽痛、咽干、咽灼热，快用赛麟蓝芩颗粒。登录音乐合作平台网易云音乐、QQ 音乐、酷狗音乐、酷我音乐，收听节目精彩音频，享受听觉盛宴。经声音鉴赏团一致合议，本轮的待定金曲为吉克隽逸、汪苏泷与爱。胡队，请你派出第2组音乐合伙人。接下来邀请的就是何洁和赵雷。掌声有请何洁、赵雷。偏爱这首歌是金剑三的歌嘛，对我来说是一个童年的记忆。我说过我不闪躲，我非要这么做。我的性格其实跟偏爱是有点像，我是在感情里面是会飞蛾扑火的。比较偏爱的。对，所以我就认定了，我就觉得他是最好的，然后我就一定要走下去的。我确实也是一个非常偏爱的一个人，不撞南墙不回头，谁劝我也没有用。然后直到自己撞得头破血流，我才会认为说，原来我应该要回头。我的性格我就是这个样子。这首歌它需要一些情感的表达，男生在说着他的偏爱，女生在说着我认为的偏爱。希望我们这一版的偏爱能够给大家一些不一样的感觉。姐，我觉得我们要劳逸结合，吃个东阳光真草原纯粹含片吧。它是100%纯冬虫夏草萃取，快3伏天了，它能帮助我们调养身体、积蓄能量、减少疲惫。这个真的好温和滋养，又不用担心上火，绝对是我们的工作必备，而且它单颗的这种非常适合放在我们的包包里面随身出行。没错，健康永远是放在第一位的，强化我们的身体保护罩。是的，3、2、1，上链接。把昨天都作废，现在你在我眼前，我想爱，请给我机会。如果我错了也承担，认定你就是答案，我不怕谁嘲笑我极端。相信自己的直觉，顽固的人不喊累，爱上你我不撤退。我说过我不闪躲，我非要这么做，讲不听也偏要爱，更努力爱，让你明白。
感觉爱，当你的依赖，对你偏爱，抽烟很愉快。昨天都作废，现在你在我眼前，我想爱，请给我机会。如果我错了也承担，认定你就是答案，我不怕谁嘲笑我极端，相信自己的直觉，顽固的人不喊累，爱上你我不撤退。我说过我不闪躲，我非要这么做，想不尽也偏要爱，更努力爱，让你明白。感觉爱，等你的依赖，不后悔有把握，我不闪躲，我非要这么做，想不尽也偏要爱，更努力爱，让你明白，没有别条路能走，你决定要不要陪我，想不尽也爱，靠我感觉爱。等你的依赖，对你偏爱，抽烟很愉快。嗓子这么尖啊！我又开始穿越了。你们是一届的，对不对？对。天哪！就突然注意到他好多那个习惯性的动作，习惯性的拉麦。来，我们再把掌声送给赵雷，送给何洁。从何洁开始唱的时候，因为她的肢体语言我太熟悉了，就什么时候拉麦，什么时候咵一下上去。所有侧头的那个表情，我就是看得我很穿越，我一下子脑海里就有很多以前看他唱歌的时候的那个样子。独自一个人在吵闹的酒馆里，真的觉得还是。真的，你有些动作一模一样，就这么多年都没有变过。就是我一下子就想到很多以前的他，对，这穿越了，穿越了。但歌还是很好听，依然很好听。其实算起来，05年现在有18个年头吧？对，18个月了，对，特别久。18个月。那我想问一下，二位有在这个18年的过程当中去关注到对方吗？太有了。你知道我觉得中国的女歌手亮颖绝对是在我心目中是排名前3的啊！谢谢。我就记得我第一次当时我们在成都50强的时候，在那个酒吧里面。对，我们那个参赛场地是个酒吧啊，参赛场地是个酒吧。然后后来呢，我就还没有到我，然后我就记得我在一个角落里面吃东西，突然听到有一个声音出来，我当下我就放下筷子，我说这是谁？然后后来知道是张靓颖。
通过啦！通过啦！对，然后第二个画面跟亮颖就是，今天那个后面采访问我说，其实你今天最想合作的是谁？就是说除了赵雷以外，其实是亮颖，因为我们俩从来就好像没有在台上唱过。我们最后一次我记得我们俩一起唱歌是在厕所里面，然后拿着一个 CD 机，对不对？我们在听音乐，一边听一边唱，因为我们俩都非常喜欢 Christina。对，然后他一个耳机，我一个耳机，我们俩就站在厕所那个洗手台那边就唱 Christina 的歌。而且其实很开心，就是这么多年，像你说的18个月刚过去哈，我们虽然经历了这么多事情。傻也傻过了，疯也疯过了，二也二过，永远那么二啊！但棒也棒过了呀，对，永远这么棒啊！那是对，是这个意思。然后我也希望这个傻姑娘能够一直好下去，并且越来越好。谢谢，开心开心。我有个小小的要求，现场让我们再感受一下当时你们那个场景嘛。你想一个你比较熟的，你记得的。I turn to you。可以可以。天哪 When I'm lost in the rain, in your eyes I know I'll find a light to light my way. When I'm scared and losing ground, when my world is going crazy, you can turn it all around. And when I'm down, you're there, you're pushing me to the top. Oh, you're always there, giving me all you got. For a shield from the storm, for a friend, for a love to keep me safe and warm. I turn to you for the strength to be strong, for the will to carry on, for everything you do, for everything that's true, I turn to you. 谢谢两位。好，谢谢亮颖，有请罗总。我觉得今天这个版本就是，其实对于男生女生来说挑战都非常大，尤其到后期是很累的。就尤其女生一直在唱飘得很高的和声，然后我觉得其实这首歌就是这一版让我觉得有一种不一样的有劲儿，然后他们两个这种反差感又非常的强烈，所以碰撞在一起是很微妙的。我们在针对何洁的这个演唱，我们有一个小的讨论。我觉得何洁你的这个处理啊，实在是有点太油了。哎，对于赵磊来讲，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我在天赐上看你演唱看的，对你个人来说是最好的一次，尤其是你的第一段。但是两个人的感情频率就没有搭到一块儿，这是我觉得在这首歌里面最大的问题。怎么说呢？你这个问题还真的是有点难跟你讲，对我其实也有点难回。但是我觉得这是我对这首歌的我的认知和我的理解，因为我本身就是一个偏爱的人，这是我的态度。对，我觉得你可以稍微回顾一下你的演唱的一些尾音，还有就是你对每一段的情感处理。我是觉得，比如说对每一个你的主歌的段落，可能情感的把握是没有递进关系的。没有递进关系。比如说你第一次副歌进来的时候，大家都会觉得，哎，这个东西好惊艳，你直接上来了，用一个非常成熟、稳重、稳健的感觉进来了。但是这个感觉，它随着这个歌再往前走的时候，它并没有变化。
所以就会显得你在用。对，还是那句话，就是这个是我对爱的一个状态，我就是这样的一个人。我觉得应该大家也都明白我的性格。我是觉得说，有的时候你也别太，就是把强加自己的意见给到别人的情感处理上。因为其实唱歌这件事情啊，就是每一个人对每一首歌的理解都是不一样的。其实我觉得，我们应该问一下赵磊的状态。我打断一下，我不太喜欢“强加”这个词。你真的在强加，亲爱的？不，是这样的。我把我的意见给出来，然后你可以不接受，然后这我没有，我真的没有不接受，我只是在我们两个在沟通。听我说是这样的，你可以不接受，并且我是认同你的不接受的。所谓什么叫强加，就是我把我的意见给到你，我必须逼你接受，这个逻辑上叫强加。我现在把对你现在这样就是在强加于我，让我接受你的意见。你可以不接受，我只是在这儿表达我的意见就 OK 了，你不用替我往后再想一步。不，亲爱的，你刚刚已经说的非常专业了，就是什么尾音的处理，然后该怎么样情感的递进，我觉得这，哎，苏醒，哎，我是苏醒，醒，姐姐，苏醒，我觉得这个事情啊，就是说你表达你的，我表达我的，然后我们还可以成为朋友。你好，很高兴认识你，谢谢。我觉得何洁其实从头到尾，他用的是一个很坚定，但是并不会很刻意的去张扬的那样的一种处理方式去诠释。相对来说的话，其实跟赵磊的处理方式的话，我觉得是有所不同的。何洁他反而没有过多的去使用太多的技巧，反而可能更注意那种情绪的那种线条的平铺直叙。那我觉得这种处理方式，我觉得是见仁见智的。但是今天他选择用这样一种处理方式，我觉得也可以尊重，但是我相信站在我们真音团的立场，我们希望给歌手好的建议的这个立场的话，其实何洁你也可以当然有更好的方式，或者说你也可以有不一样的方式去思考关于这首歌的诠释方式。好，我去想想。那此刻我们要邀请吉克隽逸和汪苏泷来到舞台。有请建议音团老师现场合影。知音声音鉴赏团一致合议，本轮的待定金曲为汪苏泷、吉克隽逸《雨爱》。继续恭喜吉克、龙龙。所以接下来这一组到底会是谁呢？哎，人生啊，从来没有过轻松的，压力也是时常在的。这些事情对我们来说不足挂齿，好不好？我们下一趴就是胡彦斌跟朱星杰，队长自己上来，让我们掌声有请胡彦斌、朱星杰。之前在天赐的舞台上，其实有跟金杰我们合作过，是的2次了啊，2次了。这次呢，这个在这个节目里面可以唱一首，这个新歌，这首歌叫《威虎》，其实它本身就是来自于智取威虎山。没错。脸红什么？精神焕发。咋地又黄了？防冷涂的蜡。智取威虎山这个主题是我自己内心觉得非常有意义的一个主题。其实它讲的就是解放军的那种不怕危险排除艰难，一定要达到目标的这样一种精神。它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故事，我就很想要去表达这个东西。我对京剧是有一个从小可能就住在心里的一个喜爱，因为我父亲曾经他也是一个京剧爱好者，他也演出唱一些京剧。整首歌里面呢，它的融合是比较多元化的又会有京剧的部分，然后又会有这个流行的部分。对，而且它里面有摇滚嘛。其实这次的歌曲，它的难度真的是在我唱歌以来难度系数第一的一首歌。它的转音
非常的频繁和复杂，还有就是有一个戏腔的唱法，同时他也要做可能 rap 的处理。你要融入在这首歌里，就是你要像这个扮相。新歌的话，那你就是首唱者，你要把自己想象的和对于这首歌的所有的理解，通过你的表达第一次传达给观众，其实特别难。每日鲜虫草，吃出年轻态。来，我们来吃一根吧。一声令下革命劲，辣椒并谩骂，不如胡雪岩的胡子，显摆的猛虎本，啰嗦风餐弱肉强食，别说的为人爽。刀山闲谈，雄心壮志的深渊，夺下名家维护，就变成的维护要盖地还天，轻松把刀疤盔下，斩断必应须白发，路漫漫开山破虎或归还。血染老丹，放几声枪，才能还人间。做真正的魔鬼，要替你们作弊，和我那么惜别。什么山，什么雕，什么误会，什么同类。刀山闲谈，雄心壮志深深渊。夺下名教维护，就变成了为我盖地还天。军纵马快刀麾下，战灯必应须白发。路漫漫开山破虎或归还。脸怎么红了？精神焕发。怎么又黄了？防冷涂的蜡，脸怎么红了？精神焕发，怎么又黄了？防冷涂的蜡，战！哪怕是高山破海，也要同向前。春离开。这是我们的老生京剧演员玉成，谢谢。这是一首对还没有发表的歌曲。哦，我觉得这个主题很有趣，因为它讲的是那个智取威虎山的这个经典唱段啊，所以也特别邀请这个京剧老师
包括还有欣杰，然后来一起完成这一首我觉得有难度的作品啊。因为我觉得现在其实听京剧的年轻人越来越少了，但是它这个东西它不会没有，它会一直存在，只不过我们在想，它会怎么样的存在？我觉得其实我们可以把很多的音乐融会贯通在一起，这可能是很多中国的音乐剧啊，真的是中国音乐剧的最早的原型啊，所以也很喜欢这首歌哦。我觉得两位老师在舞台上让我看到了杨子荣的2个面相。我觉得斌哥就是他很谋略的那个部分。我们会发现斌哥很多唱段他是笑着唱的，因为他跟座山雕确实很多的问答其实是非常胆战心惊的，但是他都能够笑着面对。然后我觉得朱星杰很厉害的是，他今天非常的勇，那个天王盖地虎那里要非常非常有气势才能够撑住这首歌。我觉得以他这么年轻的状态，然后在这么大的一个舞台上，可以完成到这样的成熟度来说，我觉得是很不容易的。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舞台让我看到2位才子一个新的状态。我一直说我特别喜欢有这种传统文化的融入在流行音乐里面，就是我一直在感受京剧的那个穿插在里面，它不是只是出现一会儿，它是非常巧妙地融入到了整首歌，包括你们中间还有个队形。而且我也想小小的安利一个我很喜欢的一个京剧的传承人郭晓静，也是一个我认为年轻人非常努力的去传播这个文化很有力的一份子。对，我觉得欣杰，我能看出来你在这个舞台之前下了很多功夫去准备，然后非常的棒。这首歌是我就是学唱歌以来到现在为止我觉得最难的一首歌。就是它有 melody rap， 还有互相说话的东西，就是演的东西，对你不能光嗨还得收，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特别难对我来说。因为我是学戏曲作曲的，曾经想过把一些流行音乐跟戏曲怎么去做结合。那今天这个作品让我觉得最意外的就是它整个副歌其实大部分都保留了《智取威虎山》的唱段的旋律，但是你却一点戏味都听不到。今天让我们觉得拓开了一个新的思路，其实结合是真的可以这样去做结合的，真的是非常好，非常棒。谢谢，谢谢。特别感谢我们的胡彦斌老师，还有朱星杰2位给我们带来这样子一个全新的戏曲结合的作品。接下来我们要邀请汪苏泷和几个军艺来到舞台。有请建议团老师现场合影。干嘛？专辑的歌都搬出来啦，好厉害呀，你们2个！经声音鉴赏团一致合议，本轮的待定金曲是由胡彦斌、朱星杰带来的《威虎》。恭喜胡彦斌，恭喜朱星杰。希伶作为队长，接下来你要派出的下一组音乐合伙人。哎呀，接下来这个不得了了，大家准备好纸巾吧。哎哦，准备好纸巾哇！下一组要出场的是张碧晨、王鹤野。让我们掌声欢迎张碧晨、王鹤野。我这次带来的是一首碧晨姐的原创，叫《见与不见》。你看着吗？我长大了一点，世界不断改变。对于这首歌，可能我有很多的情感，而且有好长时间没有唱过了。这首歌唱给一个已经去世的家人，也是写给他的，是我姥爷。我小的时候讲话呀什么的，就是说话都是姥爷教的，不是爸爸妈妈教的。再加上因为姥爷对我特别宠爱，所以非常亲，非常亲。别叫我忘。哦，咱俩从头到尾都看不着。我觉得这可能是我在天赐所有的歌里情感最丰富的一首。人都会经历生离死别吧。我希望大家听到这首歌之后，能在伤感之余更快的释然吧。
说的话，用了多久时间？像风轻轻拂面，在我耳边。你种的花，年年开了又谢，用你多少惦念，才在我眼前。见与不见，不可再见，才叫人间。恋不留恋，你从未走远，因为我在挂念。你看到吗？我长大了一点，世界不断改变，而你从未变。你知道吗？或许这份想念要用痛苦相连，证明你曾存在世间。见与不见，不可再见，才叫人间。恋不留恋，你一直在身边。别叫我忘了，别叫我忘了，回忆让我们没走散。当心又痛了，是你来过了，告诉我你与我相恋。你哭了吗？明明爱无收敛，明明彼此想念，明明在人间。你笑着吧，生命依旧相牵，你在过的点点，伴我每一天。见与不见，不可再见，才叫人间。恋不留恋，你从未走远，花温柔流在心间。
个歌是写给我姥爷的，然后因为我其实小的时候是姥爷算带大的，然后我又是那一辈儿里最小的孩子，所以就对我那种偏爱吧，不讲理的，就是跟姐姐们吵架没有理由，就是向着我。到我去韩国那一年的时候，他身体就不太好了，然后我好声音的时候，那会儿他就已经卧床了，就是从医院接回来，因为没啥可治的了，就是因为他其实很长寿，他活了很大岁数，80多岁。等到我比完赛之后，紧接着马上就有各种各样的演出商演，我就没回成家。到家的时候是半个月以后，然后我爸我妈来机场接我的时候捧着一束花，就是我还想说哇，好有仪式感，我爸妈怎么这么浪漫，还捧花接我。然后我爸就跟我说姥爷没了。然后我说是，然后我当时就有点懵，我说啥时候的事？他说已经过去有段时间了，头七都已经过了。然后但是我也说不出来啥，他就说你说你也回不来，干嘛要跟你讲呢？然后他们就直接把我从机场拉到了墓地，去送花。然后所以我觉得这首歌是遗憾吧，遗憾。我是觉得。我是觉得吧，我遗憾的点在哪儿呢？我觉得我终于成功了，我活得精彩了，但他没看见。就是我觉得我以前都花他钱，完了之后我终于能赚钱了。就遗憾吧，反正就是，然后我其实觉得。以前啊，刚写完这首歌的时候，唱着歌没有这么深的感觉，因为那个时候年轻，自己有很多事情也解决不了，我被分散掉了，就是没有那么多的痛处。现在我觉得可能是日子真的是好了，就是自己从很多事情里面成长了，然后很多事情都想开了，然后我自己觉得我现在啥都挺好的，工作也挺好的，生活也挺好的，越是这种好的时候。可能这个遗憾的感觉就更强吧，就是遗憾，对。然后我觉得我干了一件特别嘚儿的事儿，就是刚刚在台下我才知道，就是他为什么会哭成这样，是因为他爸爸去年刚刚去世。如果他跟我讲的话，可能我真会换歌。是这样的，就是碧晨姐找到我的时候选了这首歌。其实我最开始我不会以为它是一首生离死别的歌，因为我听了一遍嘛，我也没有怎么看词。那之后碧晨姐给我通了电话，然后就说就是有这么一个故事。那我觉得其实在之前的我可能有一些在离别上的不舍。那我希望今天唱完这首歌的我能够有一个更释然的一个状态，去面对我更好的生活。有的时候我不认为身边爱我的人，他们离开我了，我会觉得他们是用另一种方式陪着我。对。因为碧晨坐在上面，他其实一唱的时候，他一直在控制自己的情绪，不让自己哭出来。我觉得就是那个是从不懂到懂的一种隐忍和控制自己情绪的成长。从来没有人教过我们面对离开最亲的人应该如何解决。我自己觉得这件事情就只有我们自己去学会成长。所有的我们想起来的遗憾和亏欠，都是因为我们今天变得更好了，都是我们今天变得更强大了。对，但是这一刻，我觉得就有一个方式，就是我们做我们内心觉得正确的事。我相信这是所有人都想看到的。我们没有办法去抗拒面对无常嘛，这个是一定会发生的。但有一件事情，我觉得是很幸福的，就是不管是创作者本身、演唱者、听众，我们都可以透过音乐
再次的可能看到这个伤口，但是每次看到伤口的时候，它就是一次疗愈自己的机会。所以我不觉得鹤野你今天哭了，因为它就是一个让你可以释放自己，然后让自己疗愈的一个机会。我先说一下鹤野吧。其实今天在最后一遍副歌的时候，其实我们真的挺吃惊的，因为鹤野你基本上属于一个几乎失控的状态了，你的哽咽，你的颤抖，但是你今天在演唱上出现的这些有所失控的东西，对于整个舞台、整个表演来说，真的是一种非常非常棒的、难得的完美。这种失控，我觉得恰恰对你来说也是一种非常非常棒的成长。碧晨，你的这个创作非常好，我特别喜欢你的这个切入的角度，叫见与不见，不可再见才叫人间。我觉得这个创作它高级就高级在这儿。我觉得关于人生、死亡、轮回，我们不要把这些东西归结于一种悲伤、一种无奈，而是把它归结成一种不可再见才叫人间。这是这个创作很巧妙的地方。这是我第一次听你写的东西，我觉得你以后要多写歌，非常好。谢谢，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张碧晨，送给王鹤野。此刻我们要邀请胡彦斌、朱星杰来到舞台，有请二位。有请我们建议刚韦老师现场合影，给出本轮的待定金曲。截然不同，两首完全不一样的歌，没有特别。对，同样本轮也是讨论了非常之久哦。经声音鉴赏团一致合议，本轮的待定金曲为张碧晨、王鹤野的《见与不见》。的确好，感动人，感动人，感动人。天赐声音的舞台就是这样，音乐会给我们带来很多能量，就像我们的东阳光鲜虫草一样，一整季了。我们的东阳光鲜虫草，我想问一下碧晨，对我们的东阳光鲜虫草是不是有更加多的了解？我觉得鲜虫草的口感更加的清新爽脆，活性的成分也更高。是的，我们的东阳光鲜虫草呢，它是采挖以后的12个小时内就完成了清洁的一个工艺啊，智能生态保鲜技术更能保留它的一个活性成分。鹤野，我觉得品质非常的好，就像我们的选歌一样，就是精心挑选，每一根都是精华。谢谢鹤野，因为我们的每根鲜虫草呢，都是通过一步步的甄选和把控啊，保证它的高品质、高要求。我想问一下陈斌，我觉得非常的温和滋养，然后像这种夏天高消耗的季节，它是属于润物无声的滋养。也要感谢我们的东阳光鲜虫草陪伴我们天赐的声音已经整整3个年头了。那我们即将踏上东阳光鲜虫草的宜都基地，在那里呢也会了解我们鲜虫草的整个成长的过程和背后的每一位工作人员呢，了解他们的辛苦付出。当然，更要感受到我们东阳光强大的品牌实力。那么我们接下来的探场之旅呢，精彩内容也会在我们下期播出，大家千万不要错过。接下来有请胡队为我们邀请你们队的一组，就是我们的白小白和陈斌，让我们掌声欢迎白小白、陈斌。并且这首歌曲也是我第2次在天赐的舞台上唱自己的原创，你听了吧？听了，我配合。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非常好。我觉得这首歌就像我以前也经历过这种爱情一样，在传达。对，传达就是很扎心这个词，所以说咱俩唱的时候一定也得非常扎心，把它唱到一个情节里去，让大家感同身受，把观众带到歌声我们的故事里。OK， 加油！那我们最后的那个风雷还看着对方吗？还是看前面？看着对方好一些。咔咔咔咔，风雷可以啊，可以。我跟陈斌老师尽力把这个作品完成的更加完整吧，就是对得起这首歌，对得起现场的每位观众就行了。
界里。生活是个圈，我一直停留在原地。好想知道有没有一个你也害怕过会失去我，为何那个人这么轻易代替我？如果这是你要的结果，我配合。蒙上眼睛，是否就可以看不见爱过的痕迹？捂住耳朵，是否就可以听不见心碎的叹息？锁上心门，是否就可以换不起失去的爱情？胸口是否就可以触不到思念的锋利？当我流着泪和你说再见的时候，你只是冷漠，和我告别挥挥手。挥手挥手，其实你从来没担心我，也许有一天会失去我。所以那个人才会轻易代替我。如果这是你要的结果，我配合。蒙上眼睛，是否就可以看不见爱过的痕迹？耳朵是否就可以听不见心碎的叹息？锁上心门，是否就可以换不起失去的爱情？捂住胸口，是否就可以触不到思念的锋利？捂住胸口，是否就可以触不到思念的锋利？太能唱了。这首歌曲叫《我配合》，然后其实表达的是在爱情的世界里，总有这样一种爱情，就是一个人总去讨好另一个人，为了对方可以放下自己的姿态，然后有委曲求全、臣服、妥协，然后其实他觉得这样的换来对方更爱他，其实换不来的，可能换来更多的时候是一种负累。确实，这首歌是真的比较好听，而且我觉得他那个共鸣点找的还蛮好的。对，然后我觉得现在，实话实说，除了去做一些我们音乐专业的人认为很好听的歌，其实我觉得真的还要做一些能够有流传性的歌。大家可能听到那么1次2次的旋律之后，就能跟着一起唱一唱，一起哼一哼，我觉得挺重要的。实话实说。所以这首歌你觉得它的传播度应该会很高？对，我觉得会，因为我听一遍我就已经
会唱这个旋律，能跟着哼了，我就觉得他的记忆点很高。我听这么多遍我都不会呢。小白你好，我也是小白。你姓白吗，老师？我姓白，我姓白，我叫白安。哦，我也姓白。哦，你好。我挺喜欢你那种很直接表达情绪，然后挺生猛的，然后生猛。然后有时候你有一种反差感，就是你唱歌的时候特别认真，可是讲话的时候又蛮有趣的，对。然后陈斌老师，我是第一次看到你的演出，然后也觉得你就很有自信，所以挺好。谢谢。我觉得这是一首非常的有冲击力的，然后很勇敢的一首爱的歌曲。我很喜欢这句啊，就是捂住胸口是否就可以触不到思念的锋利啊，就是其实痛到一定的程度的感受，在爱情的角度里面从来没有过不分贵贱，是吧？他最后只有被爱的那一方和那个被辜负的那一方，所以这首歌是很直率的表达自己的这个情感的，我觉得很好，非常好听的一首歌。谢谢斌哥。陈斌，我之前的时候，我就有看过他表演，我觉得这一次再看到你，就我觉得更自如了，而且更自信了。我觉得女生就是会，逐步的一年比一年的就更加充满自信，充满魅力。对，我觉得今天就有看到了。谢谢。其实大家如果对小白比较了解的话，你会发现这首歌是他一直延续自己这个风格的一个作品。那今天这个作品因为陈斌的加入，完全让这首歌不一样了，气质也不一样了。今天这个作品很有可能是小白你另外一首代表作，这首歌很好听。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接下来有请张碧晨和我们的王鹤野来到舞台。好，有请建议团老师现场合影。请声音鉴赏团一致合影。本轮的待定金曲为东阳光鲜虫草，好虫草鲜着吃。本节目由东阳光鲜虫草独家冠名播出。Hello， 嗨，两位平时爱做饭吗？我挺爱做的，也是一种享受，对不对？所以接下来你们好好加油喽。这点餐具呢，我就手洗就行了，因为我们有老板官宴洗消一体机，可以免水洗，独立消杀。请声音鉴赏团一致合影。本轮的待定金曲为见与不见，张碧晨、王鹤野。继续恭喜碧晨、鹤野，让他们自相残杀吧，可以，非常好。他们自相残杀吧。随着我们本轮的结果公布哈，现在本期的推荐金曲肯定是留在我们西林那一高战队了。但是此刻也要迎来队内的舞台竞演，西林队长，请公布下一组。下一组要出场的就是白安、张子宁。让我们有请白安、张子宁。白安是一位非常有个人风格的唱作女歌手，她自己原创的作品常常的会让我感觉到惊艳。但这首作品在我心目当中呢，其实它也不只是一首简单的讲述小情小爱的歌。刚好他出现在我身边，刚好长得还算顺眼。有些人听到这首歌会觉得说这是不是一个情歌？其实我在写，对，你也觉得不是对吧？对，我第一次听它就不是一首情歌。我当时第一反应我是觉得治愈，然后第二次听的时候还是会觉得它还挺有痛点的。刚好是我那时候其实想要写给我的女生朋友的一首歌，因为我那个朋友也是她感情经历很多很丰富，然后从她以前选的对象到她最后，她现在结婚了，她选了一个对象跟她以前有蛮大的反差，然后我觉得刚好对我来说是一个这样子的视角的一个歌吧。你在成长过程中，你慢慢的体会到什么才是你真正适合的。这首歌是一个故事线很强烈的歌，我和安杰想传达给大家的，大家能够接收到，我觉得就是一个成功的作品。
许是累了，看穿喜欢的不一定是虚假的，美丽的衣服也不一定适合。也许是倦了，人情世上没有绝对的适合，爱上的有天也可能会变了。一个又一个努力爱过的灵魂，都像一段又一段没结果的痛心悱恻。刚好他出现在我身边，刚好长得还算顺眼，刚好填补我心的空缺，在我想安定时有家的感觉，刚好不太近也不算远，刚好晚餐有个人陪，刚好能活冬日的棉被，在我脆弱时有家的感觉，他不需要懂我是谁。也许是累了，想拥有一个重新开始的生活，有一个小孩可能就不孤单了。也许是迷了，人情世上没有谁非要谁不可，与其我爱的不如选择更爱我的。刚好他出现在我身边，刚好长得还算顺眼，刚好填补我心的空缺，在我想安定时有家的感觉，刚好不太近也不算远，刚好晚餐有个人陪，刚好能活冬日的棉被，在我脆弱时有家的感觉，他不需要懂我是谁。我没有不快乐，你放心我，更快乐吃不完的食物有他吃呢。我没有不快乐，不过是同样的景色，你和他又有什么分别呢？刚好他出现在我身边，刚好长得还算顺眼，刚好填补我心的空缺，在我想安定时有家的感觉，刚好不太近也不算远，刚好晚餐有个人陪，刚好能活冬日的棉被，在我脆弱时有家的感觉，他不需要懂，他不需要懂是谁。不需要理解我世界。好舒服的一首歌。这首歌叫《刚好》，刚好是白安的原创，对吧？对对对，我想要写女生小时候刚开始恋爱的时候，我们都会特别喜欢那种比较你要感觉到疼痛感的恋爱。哦。但慢慢的长大，开始理解到，其实有时候我们喜欢的东西不一定是真正适合我们的。我觉得如果两个人可以都很尊重彼此，有彼此的思想世界，可能都不会
把彼此抓得太紧，然后就会是一个很刚好、很舒服的样貌。其实特别开心，今天在现场可以跟大家再一次的介绍白安，在我心里一位非常棒、非常出色的女生的唱作人。从2012年发表第1张专辑《麦田捕手》到现在，一直都有非常非常棒的口碑。那今天这首刚好呢，也是她要自己完成词曲创作的一首歌曲。在我第一次听这首歌、看到这个歌词的时候，我会觉得，哇，这首歌在这种淡淡的，甚至有点温柔的吟唱当中，为什么这么的悲伤呢？它有着很流畅的旋律，但是如果我们仔细研究这个歌词的话，我觉得歌词里面有太多的深层的含义，我们可以去挖掘。刚刚在台下，崔老师就跟我说，如果华语乐坛应该产生这样既流行又有品质感的歌的话，那应该就是像白安你这样写出来的作品。谢谢老师，谢谢。我讲一下子宁哈，其实从子宁上一季开始的时候，我们就会有一些固有的一些印象，就好像子宁身上永远背个火箭的感觉，就是永远有这个标签在。但是这一季，我说实话，我完全已经想不到了。我觉得你现在就是一个非常棒的 solo 歌手。杨老师，我觉得张子宁上一次有一个很强烈的感觉，就是很想通过这个舞台证明自己的，然后我觉得他也做到了。但我觉得今天的张子宁给我看到的感受是很舒服的，就是他在享受这个舞台了。然后刚好有遇到了跟他灵魂很契合的另外一个女歌手，这个舞台就像他们的歌名一样，一切都很刚好。谢谢叶龙龙。那接下来有请碧晨和贺野。好，有请建议端老师现场合影。经声音鉴赏团一致合议，本轮的待定金曲为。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爱奇艺、百视 TV、Z 世界、优酷、腾讯视频，观看更多精彩内容。登录音乐合作平台网易云音乐、QQ 音乐、酷狗音乐、酷我音乐，收听节目精彩音频，享受听觉盛宴。经声音鉴赏团一致合议，本轮的待定金曲为张碧晨、王鹤野，见与不见。继续恭喜鹤野、碧晨。接下来是最后一组了，有请队长。有请我和张靓颖。欢迎张靓颖、西林、那一高。我们这一周选的歌叫《阿拉斯加海湾》。上天啊，你是不是在偷偷看笑话？明知我还没能力保护它。阿拉斯加海湾就是密度不一样的2片海域，然后他们永远融不到一起去。对，最早听这个歌的时候，我也会很好奇，整个歌词里面没有出现阿拉斯加海湾这样的字，但是名字是这样的一个名字。我觉得这歌里面更多的是一种无条件的爱，那种感觉的话，应该有很多的交织，所以和声里面可以有一些穿插感，不一定是常规的那种交错的那一种感觉。和声上面的设计，我觉得有近在咫尺，但伸手不可触及，然后有互相交织的之前的情感线，也有最终一步之遥，就是不可以在一起。所以和声的变化层次其实是蛮多的。我俩就永远在线的中间，隔着一条线这样子就可以了。线都到这儿了，但是还是融不过去的。对，就是这样，面对面。这首歌它其实是可以放大我们2个人对于情感的输出的。我觉得到这一期了，我更多的想要给听众们留下能够一直听下去的一个作品。上天啊，难道你看不出我很爱
怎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你要拆散他们呢？上天啊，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有个人在想他。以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我不在他身旁，你不能欺负他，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最后却又离开他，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了。上天啊，你是不是在偷偷看笑话？明知我还没能力保护他，让我们相遇啊！上天啊，他最近是否不再失眠了？愿世间温情化作一缕风，代替我拥抱他。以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我不在他身旁，你不能欺负他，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最后却又离开他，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了。希望我的努力能够赶上他，有天我能给他完整的一个家。可若你安排了别人给他，我会祝福他。上天你别管我，先让他幸福吧。上天啊，这些晚上我对你说的话，你别不小心漏嘴告诉他，我怕会吵醒他。上天啊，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我依旧在想他。就让我们把掌声送给我们的心灵大一高，送给张靓颖。阿拉斯加海湾，它其实是一片海，但是因为它们的密度不一样，所以它们永远无法相交。其实体现出来的可能是遗憾，可能是爱而不得，可能是触不可及的现象。对，得而不得。我想问一下靓颖，在这首歌的演绎过程当中，哪一句歌词让你印象比较深刻呢？我觉得让我讲的话，就是我不在他身边，你千万别欺负他。我觉得是无条件的爱，就当你心里真的很在乎的一个人，就不管最后有没有在一起，你都是盼望他好，希望一切都顺顺利利。所以就像那片海一样，这就是理想和现实之间的一步之遥。这首歌，我觉得靓颖那个声音，我终于懂你刚刚跟我讲，你说为什么这首歌不能太晚，一定要闭着不能太开，对，不能太开，对，因为全部都是很柔软的，用心去唱。
有一点自我对白，然后又有点对老天说话的这种感觉。然后希伶唱这首歌也是给我很大反差，因为我觉得你有时候声音会很 rock， 但这首歌里面又变成一个小女生，我觉得诠释性很多。两位合作这首歌，我觉得真的是阿拉斯加的海湾。我觉得你们两个又是懂对方的，又是交织在一起的，但是最后还是独立的自己，就会形成一个像阿拉斯加海湾的一个景点啊，无数人都想听啊。谢谢。我们刚才一直在讨论说这个歌，我们总感觉二位好像差那么一点点。我在听整个这前半首歌的时候，其实我是很舒服的，但是在它到了后半首歌，它的气氛整个变了。这种变的东西会让我的情绪有一点脱节，就是情感拉猛了，就是从一个比较安静、比较平的一个状态，然后马上到了一个特别激烈的状态，所以就让整个人的这个听的过程中，那一下就给带走了。这个是我觉得这首歌里面最大的问题。我觉得是那种，因为有时候人的情绪不是慢慢起来的，有时候人真的是突然上头。前面那一段对我来说，它是心里的一个自我说服的过程。我应该要放弃，我知道我跨不过去，我一直在慢慢一步一步的走。但是到心有不甘那一劲儿一上来吧，上头，猛一回头还是想的冲过去，燕子啊别走，你知道就那感觉。对，就像你刚才突然情绪的爆发一样啊。没关系，我觉得这个大家有各自的理解，这很正常。好，谢谢，要谢谢建音团各位老师的建议。那接下来要评选出本期的推荐金曲了，有请我们所有的音乐合伙人一起来到舞台。好，此刻我们把难题交给我们的5位建音团的老师，现场合议公布本期的推荐金曲。有了，有结果了。有了。知音声音鉴赏团一致合议，《天赐的声音》第4季第11期，推荐金曲是张碧晨、王鹤野带来的《见与不见》。谢谢，让我们恭喜张碧晨、王鹤野获得了本期的推荐金曲。同时，我们也要公布本期人气金曲。本期人气金曲获得者是吉克隽逸、汪苏泷带来的《雨爱》，恭喜二位！本次我们的推荐金曲和我们的人气金曲都将获得由东阳光鲜虫草提供的天赐礼盒，好虫草鲜着吃。谢谢，谢谢。此刻我们一起见证金曲塔升起。金曲塔上呢，就是我们《天赐的声音》第4季最后一个金曲冲刺阶段的3首金曲，分别是来自吉克隽逸、戴佩妮、鸟人。胡彦斌、西林那一高，负重1万斤长大。还有本期的王鹤野、张碧晨，见与不见。同样，让我们共同期待东阳光鲜虫草天赐的声音第4季最后一期，下周再见。今天是我们天赐盛典的音乐现场。啊，我觉得我没有想到，我到今天都会这么的感慨。不要哭啊！救命啊！我一定不会辜负你们对我的好。哇，好感人啊！欢迎大家下载浙江广电新媒体平台 Z 世界，进入音乐部落，发现新物种，解锁新玩法。
本季我们在微博开启天赐的声音主打一个陪伴策划活动，围绕节目主题发起多种征集活动，选歌助力任务、实况热聊、视频点评等不定时派送。来微博和天赐音乐合伙人开启音乐旅程，关注新浪娱乐与新浪综艺天赐的声音节目精彩内容早知道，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天赐的声音，了解节目更多精彩内容。感谢中国蓝新闻客户端蓝莓联盟对节目的大力支持。